画面中，一只小鹿在沙滩上迷路了，在原地不断转圈。正在这时，打工豹发现了不远处有异常，他的眼神很好，一眼就知道这是只迷路的羔羊。小鹿终于安静下来了，他显然是想明白了，原地转圈只会白白浪费精力。花豹还在一步一步的靠近中，身子压得很低，生怕惊吓到这只小鹿。小鹿已经看到了花豹的踪影，可还是不敢确信。就在这犹豫的1秒钟，花豹直接就冲了上去，一下子把小鹿扑倒在地，咬住了小鹿的脖子。花豹不仅要把迷路的小鹿送回家，而且要好人做到底，把它送回姥姥家。小鹿的身体还在抽搐，花豹感觉到小鹿的呼吸减弱之后，便开始搬运了。他要把猎物搬运到树上，避免被猎狗那个无赖抢走。花豹又可以美美的吃一顿晚餐了。